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贝。我刚起来，然后昨天晚上我妈要睡觉之前说在我这边拿了体温计，她说感觉有点烧，要去量一下体温。然后我在干嘛，我也就没管。她说量了有一点点发烧，37度多。今天早上起来，我现在拿体温计，赶紧再去给她量一下，看今天体温正常吗？真的是让人担心死了。这个时候怎么说？是冷的啊，姐的。不冷，姐的嘎讲。也是咋发的红的？红了。不舒服。咋这个种表脚上？现在给他这样量一下，我这样看着量着。这简单，说对了，别说，别说，这好不适合这狗啊，这肯定是感冒了啊。这肯定是贴主要和解的。哦，肯定是吃好寒的了，好的咱肯定感冒了，咱水果子，水果子。你量好体温的，在体温量好看体温正常的了。哦。别治胃的人啊，也别吃错讲的，也别胃里的人啊。其实个从国家都在别吃起过。要不你也别吃这个。你肯定是咱是这个好的。但娃子这个就给的嘞，给那个就好。这个狗狗就宠我的，叫到饭短今天。我嫂子进来问我妈看怎么样，贴谁啊？说可能是昨天不是我哥拉了一车那个玉米秸秆来嘛，然后我妈就一个人去那边堆起来，估计是出了汗，她一回来就把那个棉衣给脱了，估计是着凉了。因为从好像腊月开始，就村子里面都没出去过，然后我外婆这个村也就是只有10来户人，也没有从外面来的，更没有说从武汉来的，所以就不存在说被传染什么的，估计就是简单的着凉了。现在是这个感冒了，这个日和补补感的，日和补补感的全是上头了。我妈她说，她也觉得应该是着凉了。他没有出去过，又没有接触过其他人。在气温凉快快接的。昨天我不是在直播嘛，然后我妈有点咳嗽在旁边，粉丝朋友们在直播间还问说，小北你旁边是不是有人感冒了？昨天晚上的时候有一点点的烧，现在不咳嗽了，再不咳嗽了也不收了，咱量过气温还接的，就是现在也不咳嗽，也感觉没有烧，现在在量体温，看量一下体温正常不正常。这种，然后好像这个量体温是量个10分钟就可以了吧？对吧？这个容易累。36度8，嫂子36度8是正常是吧？低烧哈。36度8是正常吗？37度5以上才算烧。37度5到36度5之间属于正常体温吧？哦，应该是这种。这个调。现在这个额头也不烫了，没有昨天晚上那么烫了。咱先生这东西，我去喝了水果哈。对，喝一顿那个着凉的啊，999感冒灵啊，给这撑起来。哎呀，现在量完了，我这颗悬着的心啊，也就可以放下了。昨天晚上量完37度多，我真的一晚上没敢睡着，我在想，万一啊，应该不会这么不幸运吧？但加上今年又是我本命年，我就真的很愁。早上赶紧起来，然后量了一下，体温正常，然后现在也不怎么咳嗽了，估计就是，昨天干完活身上出汗，把那个外套脱了之后着凉了。现在我去给他配一顿，就是拿那个感康吧，给他喝一下，好好的再睡一下午，应该晚上就没事了。所以朋友们，大家也一定要多注意，千万不要在这个节骨眼上感冒了。感冒了，真的就是说不是那个肺炎，也有的时候真的让人挺担心的。所以大家一定要保护好自己，保护好家人哈，朋友们。好了，那我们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谢谢朋友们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